苗博雅说打仗的时候老共打我们了，没关系，哦，那只是金门啊毛主席打台湾安了，哦，而且就算打到台湾，只是一部分战场而已，你还可以上班，都可以上班上课都可以哦，所以被围剿了。苗博雅火大了，深夜反击，说讲什么？台湾如果投降，我第一批我就被杀了，所以也不是我要上班上课，我会被杀哦。徐小琴就酸，他说开战的时候能够正常上班上课，那才是诈骗。你电影看太多了啦，哦，因为苗博雅说徐小琴诈骗哦，所以徐小琴说呢，据说有人认为开战可以继续上班上课，是不是这个电影看太多啊？哦，那另外呢，顾立雄说，人民准备妥适，韧性就强，就是我们大家都准备好了，哦，不是敌之不来，是吾有以待之啊！我既然有以待之，准备好了，你来吧，我韧性就强。问题是，哎呦，真的打起来哈，你自己看看乌克兰那个战场，1000多万人跑掉要不然就到邻近国家，到欧洲，另外呢，就在国内流离失所，从这边跑那边，从那边跑那边，死了几百万。原来号称4000多万，现在只能说是2000多万，这么惨啊！哦，而且乌克兰国土还是你的16倍大，台湾讲是这个36000平方公里，2/3是山，你躲山里去啊？所以这个很麻烦嘛。所以呢，方恩格说，你为什么会第一批被杀？不是大家都可以正常上班吗？他说我不懂啊，你这个逻辑有问题啊！既然大家可以正常上班，你为什么要被杀呢？你为冲到第一线被杀，你在后方上班上课就好了。哦，开直播有道理。好吧，这个所以徐小新说，用乌克兰的数据，台湾可能要有800万人流离失所，以比例来看，可能有800万人流离失所。我们看一下，我哪一句话讲的不是事实，或者是我哪一句话是在鼓吹战争嘛？撇清质疑，绝无美化战争，但苗博雅会不会这么认为，都因日前的这番话。现代的战争，它在发生的时候，不是所有人都在战场，军人在战场，但大多数的人其实还是维持着日常的生活。乌克兰的东部很多的战区这个满目疮痍，受到很大的打击。可是乌克兰另外没有被俄罗斯占领的部分，其实日常生活都还是要继续。不过不少人不买账，网友留言根本是美化战争，也有人算苗博雅是把人喊上前线，自己再撤退到后方罢了。这个其实就是很典型的认知战，他就是要把提出全社会防卫韧性的这样子的概念跟想定的人，全部都打黑。全部都让大家不敢再去。要证明自己没错，苗博雅也拿以色列为例，指以色列的面积仅台湾60%，与敌对国家没有海峡天险，但发生战争时，非交战区还是要维持基本日常生活运作。且过去的823炮战，台湾本岛也是如此。不过金门人说话了，以前823古林头战役的时候，是因为那时候的炮弹只能打到金门岛那大家就知道现在导弹各方面都可以，甚至洲际都可以越洋的打到。而这一次，连苗博雅友军赖政府对战争上班论似乎也难听。全社会防卫韧性是非常重要的，能够让民生基本的运行能够正常的运作，这才是最重要的一件事情。这个苗博雅其实一开始他用俄乌战争来做这个开头的比喻我真的觉得是牛头不对马嘴啊。我们看一下，大家都知道，这个台湾跟乌克兰这个领土真的相差非常的多，16倍。对，16倍。你看，我们就以这个乌克兰，其实它这个战况最激烈的2个地方，一个是这个顿巴斯，一个是扎波罗热，这2个战区交战的面积已经差不多超过2个台湾的大了。所以你看这个面积是不同的。再来，我们去看乌克兰的首都的基辅这个首都距离所谓的这个前线大概是450到500公里之远，但台湾头到那个南就北到南，大概这不就是400所以没有所谓的前线后方的问题。一旦发生战事，就整个全部都是陷入了。我不知道要什么地方是战争是前线，什么地方可以正常上课那当然，我们刚刚看到陈玉珍也在讲嘛，以前这个古宁头大战的时候，炮弹这样打，但现在你认为炮弹就是只能打在这样的距离吗？这个。一来，可能这个导弹一来就已经到了台湾过来了那而且我觉得有一个问题，我们就要去思考一下我们的这个电厂大部分都是在台湾的这个西岸一旦这个导弹过来的时候，先不要讲伤亡这件事情啦，我们光所有电厂到时候如果发生很大的伤害的时候，完全都没有电
你要怎么去正常的上班上课？何况哦，全部都在这个战区里面哦，你不管是实体也好，你的行动也好，你的心理也好，都没有办法容许我们是去正常的啦。所以，但我刚刚看到就是这个媒体有问到顾立雄说，你怎么看这个言论？这样哈，顾立雄说什么？顾立雄说。我帮他翻译，大概意思就是说啊，我们就大家去把它准备好啊，准备好以后就有韧性啦哦。其实我真的听不懂他在讲什么哦。可是呢，我们看到最近哦，民进党在进小红书，然后在这个发小橘书，小橘书在讲什么？小橘书我还没看哦，但是我拿到手大概也不会想看，会跟很多人一样。听说最近很多的回收厂里面都是这个发的这个小橘书。这个小橘大概的意思是说，我要告诉你们啊，这个灾难啊，战争来的时候要去哪里避难，要做什么，就是要以防万一，要做好预备跟预防。但是不对啊，今天苗博雅其实是在打脸行政院吗？打脸赖清德吗？还是打脸这个顾立雄呢？因为我们不需要再去看小橘书啦，合理的可以把它丢掉。为什么？因为我们正常上班上课就好了嘛。所以他这个说法也很奇怪。所以我想，民进党政府从以前到现在执政到现在，我真的觉得怪到不得了。我们刚刚所提的，不论是这个超市也好啦，小吃店也好啦，小小的资本呢可以去标政府这么大的标案，现在连一个这个卫浴厂商、装修厂商都可以来做炸弹的生意了。而你去把这个小红书这个禁掉了以后，说是这个他们这个诈骗太多，可是跟其他这些网络社群平台根本没办法相比。好，那你讲说小红书是因为常常已读不回，我们没有可以对接，其他的有，可是那我们在打诈上有成果了吗？我们看到昨天才刚出来，我们现在今年度所选出来的代表制，第一个最热门的是爸。那罢的原因当然就是因为今年经过一个大罢免，把整个国家、把人民这个大家彼此之间搞得四分五裂的。罢这件事情当然在大家留下很深刻，其实我觉得是很痛的一个字哦。可是去除掉这个是因为今年有这个大罢免之外，第二个字就是什么？就是诈。就是诈，所以你知道，其实被诈骗的案件数、人数跟这个金额都非常非常的高。所以今天你只进小红书标准不一，然后发了一个小橘书，苗博雅就给你唱反调。我觉得看了以后啼笑皆非，苗博雅的说法。按照军事专家讲法，老共如果打台湾登陆，最可能是你们桃园。那桃园离台北呢？我刚查了一下，50公里。就这么近。你看在后面还读书、上班、上课，所以可能我们到时候是前方，苗栗是后方。来，世轩，这个我觉得看每个政治人物讲话，你要知道他背后的动机是什么。就我看来，我觉得苗博雅是最有远见、最有前瞻性的。为什么我这样讲？民进党不断用刚刚所谓讲的小橘书、进小红书这样子的方式，在台湾弥漫着一种战争的恐惧、战争的氛围，让你知道说，我们如果不花大把的钞票去跟美国买武器，我们有可能要上战场，而且很恐怖。但是苗博雅发现，哇，这样子下去不行。这就是回到刚刚这个蓝轩姐提到的，鼓励演讲的和平对话跟嚇阻，你要有这个恫吓，要有这些军事的力量。当今天如果说国内所有的老百姓的氛围已经严重到一个程度，是他们认为再这样下去不行了，感觉真的会打仗。我们需要的是和平对话的时候，那有没有可能民进党的这个抗中保台会完全失效？是有可能的，物极必反。所以我认为苗博雅现在可能是有前瞻性的在踩刹车，告诉大家说，其实战争没有那么恐怖，只会打军事设施，可能打电力这个电厂，可能打政府机关，但是老百姓是不会被影响的。他的这套论述，你说有没有完全错？也没有。真正在战场上面不能打平民，但是刚刚有提到，当你今天如果说打了电厂没有电，会发生多少的公安意外？电梯会不会卡住？会不会有人出什么意外？还是会有死伤，还是会有死亡？所以我觉得这个在看到我们的国防部长针对苗博雅这样的言论，可以讲说这个准备好就会有韧性。问题是什么？问题是我们完全没准备。当你今天真的去检视的时候，不要讲说这个洪为委员今天踢爆的这件事情已经够瞎了。前几天我看到国防部受访说，那个 F-16V 的那个叫做 auto 什么的防撞系统，我听到差点吐血。你2020年编的预算要去装这样的防撞系统，结果到现在都还没装好。那如果我们今天的飞行员又发生意外，你怎么办？然后讲说，不用担心，未来66架 F-16V 新的全部都有安装。问题是飞机嘞，一架都没来啊。所以当我们实际的去看你的准备、你的韧性，你们民进党毫无准备，你们只会贩卖这种恐惧感。我
讲一下，我觉得苗博雅这个谈战争的这个事情之前我觉得刚才我们讲到有关于呢，刚宏威踢爆那件事情，我觉得这件事情听起来越听越严重，越听越毛骨悚然，因为他那个公司显然是刚刚成立的所以呢，在我们刚刚讲的这个状况底下，就变成说是他有点公司可能原来成立，但是营业项目是新加的。对，刚刚要做这样子方面的生意，然后去做这个炸药，就是说他会不会是有点像是过去这段时间的这个快筛也好，甚至光电也好，就是它是一个有利可图的东西。那就像是我们过去讲到说，这个目前的军工产业可能是下一个兆元产业，可是战争还没来，有一群人就赚饱了。基本上是这样的一个概念了，所以我觉得我们今天在谈战争的时候就很荒谬，就是说一方面有些人告诉你说他要当烈士，来的时候他的第一波就被砍掉，那有些人告诉你说因为你们都在骂这个赖清德引战，所以我要告诉你，战争一点都不可怕战争的话可以同步并进，你可以边上班边上课，然后边上学，然后一般还可以去打仗。那一方面的话呢，事实上在战争来临的同时，有一群人就吃香的喝辣的，你不觉得这个战争对我们来说已经成为一种？有点像是茶余饭后的一个讨论的议题吗？还是说是一个大家生财之道吗？就对于政府来说，战争这件事情对他们来讲，从来不是真正严肃的事情。对他们来说，可能只是一个做生意可以捞钱的事情。你看刚出的这个光电，不就是这个样子吗？最近蔡英文才出来讲说，不要因为这个少数的这个光电的必然因此坏掉了对于这个绿能的想象。问题是在于说，你那么多人在底下捞这个钱，因为你的政策的关系，你不等于是以政策为庇护，然后让你的底下的人去进行相关的一些可能的这个捞钱也好，这个喝汤吃肉也好，这样的一个状况吗？当初这个新潮流在搞这个云豹的时候，不也是这个样子吗？它基本上以派系为基础去经营相关的光电，然后你的这个弊案，事实上你搞的整个掏空了整个台湾，然后整个的搞坏了整个国土。所以某个程度来看，我觉得这战争到现在用苗博雅那种。苗博雅过去讲话，其实台湾讲，我觉得还蛮有内容的，但他真的现在已经越来越等而次之了，已经成为不晓得这个民进党的打手嘛。就对于他来讲的话呢，战争实际上只是一个消费品嘛。实际上发国难财的叫，当以前发疫苗财，是啊，发鸡蛋财，发光电财，发口电财，发口罩财，发光电财，其实最大的财是战争财，大家就想里面捞。美国也是这样啊。每次说很紧张啊，不得了啦！我们美国造船也不行啊！你看中共造船像下饺子啊，一个像我们每年好几个月才生产一只船，干嘛？就是增加预算嘛，然后让这些厂商们那个中间大捞其钱嘛。休息一下再回来。吴宗宪委员说。因为有计划到宜兰选县长，结果呢，吴子嘉爆料说有宜兰县议会的议员呛他，不可能和你算了，被算管定，被算下，所以吴子嘉说是要放狗咬人呢，太恶劣了。他没有去，还没有选，只是在部署，怎么就说不可能呢？不可能跟你选呢？那吴子嘉说是谁呢？就是张胜德父子，就现在的这个议长啊，他爸爸是前议长张建荣在旁边这样子的话是威胁这个吴宗宪那张胜德说没有啦，威胁了，我们两个人是合作伙伴，希望他考虑地方的声音他有选得了吗？选得上吗？那吴宗宪说呢，也没有这么严重了，消息呢经过几手以后就会失真了就会失真也许越传越难听那到底这算不算茶壶里面的风暴？所以呢，吴宗宪传被恐吓退选。吴宗宪检察官出身，会因为恐吓就退选吗？国民党宜兰党部说内容不实，没这么严重另外呢，这个陈晚会，民众党也这个晚会也想常上我们节目，也想选宜兰，上届选过了，这次还要选，已经宣布提名了嘛他说这样子民进党最高兴，看着你们蓝营里面自己打来打去。黄国昌传出来说要选新北市副市长，民众党说没听过那另外呢，这个新北市议会这届蓝绿都没有过半，新北市有66个席次，国民党30席，民进党28席，5党联盟2席，民众党1席，就是世轩，无党籍有3席，缺额2席。为什么选上立委了？选上立委呢没有补选，不需要补选，就缺额2席，所以一共66席。如果国民党想要单独过半，他要拿到35席
那如果呢跟这个上次一样30席，或是35以下，那民众党成功多增加几些席次，有可能跟蓝营谈合作，这时候就有可能谈啦。市长是你啊，副市长是不是我呢？议长是你，那副议长要不要是我呢？就有条件谈。那如果国民党单独过半了，就很难谈。看一下。美丽岛电子报董事长吴子嘉就爆料，要争取蓝营提名选宜兰县长的县议长张胜德设宴，劝立委吴宗宪不要选。那个2个议员啊，大发厥词，就当场跟他讲说啊，你选不掉啦，你被人算了，就直接当面跟他呛赌说，你不要来选了啦。那议长跟他父亲2个就坐在旁边，不是一件，我根本就没有把这件事放心上啊！我不懂为什么会有这个讯息传出来，然后传了几手之后，讯息一定会失真嘛？因为我在意的不是这个事情啦，我觉得我在意的是我要怎么样团结。只在乎如何团结胜选，其他的不便多言。但爆料吴子嘉说的仿佛当天自己就在包厢里面，这很简单嘛，放狗咬人，你知道吧？摆了一桌。党部的同仁呢，看不过去了，就私下就报告考纪会，说这个要处分。我从来没有跟主席讲过这件事，主席也从来没有找我讨论过这件事情。我永远都是目标不变，我的步调一致，我都不会改变任何东西。对此，考纪会则表示会进一步了解查证，若需要说明被爆料的张胜德重申一定配合。地方上的议员有反映出来是地方的声音。并没有说意思就是说你连算你没调，这些字眼都没有出现，也并没有所谓黑道的一个参与。昨天晚上我们2个就已经有通上电话的啦。有的子虚乌有，他自己也说了澄清过啊。宜兰这个选情，大家都蛮和谐的啊，大家都按照制度来走嘛。究竟是否为空穴来风？当事人不愿追究，现在是看戏的比身历其中的还要激动。我想宜兰会出现这样的一个消息，其实代表的是国民党在宜兰的地方派系啊，基本上还没有摆平。然后，其实吴宗宪本来他跟宜兰的这个渊源，我们其实他就不太了解，但突然传出来说吴宗宪要到宜兰去选，当然在地方深耕已久的人士就会有一些反弹。那我想，吴宗宪也讲了这个消息传了过几手之后，其实就会失真。那现在大家外界对于这个消息也都是雾里看花，所以其实我们目前看这件事情，我觉得还是静观其变啦。那当然，国民党在宜兰这一局跟民众党还有得瞧。那蓝白之间未来在宜兰要怎么去铺排？双方要怎么去谈？我觉得这都还有得谈。但是我要提醒的一点是，宜兰是民主圣地，然后宜兰人对于这个民主价值，包括这个地方的关心的这样的一个要求是非常非常高的。所以我呼吁，就是不管是蓝营或白营，都不应该把宜兰这一个县长的大作，把它变成是一个好像政治红利双方要去分的这样的一个大饼，不要用这样的一个方式来看待这么神圣的县长宝座。那宏伟。我是觉得啦，就说因为现在我们可能内部要做协调哦，因为中线他其实也跑了一段时间，那再加上这个议长啊张胜德呢，他已经也表态。那我老实讲，我觉得这种讯息放出来啊，对未来的这个县长的选情啊，其实我认为是没有帮助的哈。我认为没有帮助，因为不管是吴宗宪也好，或者是我们的议长也好，你最后我们要胜选，我们还要跟白的去协商因为陈婉慧已经民众党已经正式宣布要提名陈婉慧，所以呢，宜兰县这个选区呢，它比复杂度比较高一点，它必须是蓝营的内部啊，先要有一个机制，这个机制当然你可以做协调，我知道有人也是希望能够由这个党中央来做协调啊，如果能够协调产生，那是最好。那如果没有办法经过协调的话，那就用民主程序，好，就用初选的方式。但是呢，我觉得他应该把握一个原则，也就是最后产生的候选人，好，那大家就要一致的去支持。那当然，现在中线他可能会面临难免啦，都有一些会地方的人士会认为说，他不喜欢空降，好，过去我们已经好多类似的经验。那所以我觉得最后我们自己蓝营国民党内部就不能够说自己打起来啊，因为还要跟白营来做那个来做协调。那而宜兰呢，现在民进党已经早就定于一尊，而且他现在的辅选规格之高啊，那我们前阵子不是就在谈吗？现在已经出动萧美琴去做辅选呢。
去所谓的参访都带着这个林国璋，还用这个行政院的什么政务顾问。就是完全在动用国家机器，动用这个副总统的规格，所以当他已经这么早开始起步，而我们内部现在确实还有一些内部要协调也好，那个人选要把它产生也好，那老讲时间就已经是压力，那我还是希望大家各方节制啦。其实放话对任何的人选情都没有好处。思璇，民众党到底怎样？这个刚刚洪卫新北跟民众党有关，宜兰也跟民众党有关。各个县市都跟我们有关，有些还好，有些我们还要提地方议员嘛，而且我们各个县市都有我们的支持，国民党会都有我们的支持者，那个都跟我们有关。宜兰跟新北，我觉得都有一样的状况啊，就是说国民党的这个你参选人都不止一位，新北也一样。虽然说川博现在在国民党里面呼声最高没有错，可是也不能忘记我们现任的副市长刘和然，还在努力当中啊。他也拍了很多的短影片，然后有新的造型。这个 AKA 号称他自己是我们新北许光汉，对。所以国民党内部当然是要先去做协调，先去做出一个初选的机制。然后那天川普我记得他也讲也很清楚嘛，就是说如果国民党有这样子的初选，他会去报名登记。我觉得这就是一个很正面的态度。那对于民众党也是一样，广会委员他是民众党的过去的立委，而且选过县长。那他也明确表态，他希望可以来参与宜兰县长的这一局，所以民众党也正式的提名陈婉慧委员。新北市也是如此，黄国昌主席也是明确表达说，他希望可以成为最好的选项。所以我们就是按部就班，照着我们的节奏来做。至于刚刚前面有讨论到的这一条新闻，什么卡副市长这个完全子虚乌有，这个我说真的，这个不要指我。希望这个抛出这样子讯息的人这完全对于民众党可以说是一无所知。因为对我们来讲，我们非常早的时候就已经对外跟市民报告，我们希望最大的目标就是在议会里面成立党团。其实这就是民众党这一次2026很重要的一个任务。我们希望在6都甚至各个县市都可以提出优秀的议员，成立党团，也就是3席，这是我们的目标。所以至于什么副市长考量这个完全子虚乌有，这个就是这个制造故事而已。台北市在民进党有4席了，是新北只有你1席，没错。续下再回来。好，那么赖卫荣委员要选高雄市长嘛，在民进党里面争提名。那前一阵发生事情我想他是不是有一点这个？有人说他是转移焦点了，也有人说他已经昏了哈。他突然贴了一个照片，这是陈菊年轻的照片，想念陈菊，还怕人家不知道花妈是谁，挂号花妈。这相片一出来以后，因为陈菊生病已经很久了，监察院长也是请假很久了，甚至也有人在批评说，这为什么请那么多，干脆辞职算了啊。然后呢，还有网友说一路好走，以为是公祭了，就不是所以很快他赶快换了一个那因为大家都吓坏了，所以呢，这个他发了以后，你看那民主孝子赖卫荣发文想念陈菊，3小时后删文，那删的什么样子？他也没有，他后来就改了，11分钟以后改成想念陈菊花妈，愿她早日复健完成，就加了一个复健完成然后呢，这个引用了陈菊的话，愿我深爱的故乡台湾的人民早日享有真正的公平、平等、民主、什么自由、民主等等这些。相片还是同一张，为什么不用个彩色的呢？当然他也许觉得人家复健生病搞个彩色也怪，但是生病搞个黑白，现在更怪，很少人用黑白所以呢，这个中评社还关注这件事情，说赖瑞隆怎么失误连连，新潮流局系也很忧虑那另外呢，这个小港徐彩珍议员呢爆料说呢，废弃物滥倒因为最近有很多地方的啦校园也被当成因为废土没办法去嘛，校园也堆废土然后呢，徐彩珍是讲说大坪顶垃圾山已经堆了很久，有3年了也都没有去处理了那所以呢，那个高雄市政府就说我们将来用 GPS 我们要跟踪一大堆。
他就说你搞了个半天，那到底科技监测是不是失灵呢？怎么会这样子呢？哦，这个连续这边有问题，那边有问题。事实上，这个高雄的问题很多，很多地方都有哈。之前也讲了一堆这个什么月世界啦，什么，反正各种地方啊，那大峡谷啦，然后呢，这个已经被认为是大峡谷之都了，搞这样，美浓大峡谷、月世界、垃圾山都是一大地方，怎么此起彼落，好像没有停过哈。连串这些事情，到底市政府治理是不是有问题哈？当然了，这些东西都发生在原来的高雄县的地方，因为高雄市本来就很集中，没有地方给你堆垃圾嘛。原来的县区有山啊，有不同的峡谷啊等等这个地方都被堆了哈。我们看一下。我今天上午去拍摄的小港的大坪顶的一处空地可以看到这边都是被拿来堆放各种的废弃物。我再让大家看看，这是 Google 2022年的这个街景图早就已经被堆满垃圾了。环保局呢还挂个禁止丢弃垃圾的布条，结果3年后还是被堆放了一大堆的废弃物，而且甚至是越堆越多。为什么我会知道这个地方？这是今年 Google 卫星的这个空拍图，超明显的在空地上就有异状，过了3年，被堆的东西只有更多。所以我说 ，Google 都拍得到的东西，我们政府整天都在说有卫星监控、有异变图，结果呢，垃圾一样在这里堆放3年，连 Google 的卫星居然都比你们市府还要有用。到底这个宇翔到底是赖瑞荣怎么回事？而且昨天是这个国际人权日，也是美丽岛46周年。他这边有写了，对，其实他下面有写世界人权日，美丽岛46周。对，但是一般只看图嘛。没有，因为他的师傅是陈菊嘛，所以他昨天有特别把陈菊的这个照片抛出来。其实昨天有非常多民进党的政治人物都有抛出美丽岛当时历史的照片。那赖瑞荣委员昨天特别抛出这样子，当然就因为他的师傅陈菊，所以他就是把这一件事情拿出来，那希望大家可以重视国际人权日跟美丽岛46周年。但是因为他可能忽略掉了，就是陈菊院长他可能最近这个身体非常的不好，那大家也都知道，所以当他这个黑白照加上这样的一个语句的时候，可能会让大家误会。所以你可以看到，在大家误会以后，他也很快的就把这个文章给删掉。所以我觉得。这个其实就是一个无心之过了吼。那他可能最近也是这个事情比较多，所以思绪上面可能没有想得那么清楚。那我觉得这个是情有可原。第二个就是说，刚有讲到高雄的这一个废弃物的问题其实大家都知道，高雄是一个重工业非常繁多的一个地方。那当然，它重工业多，它的废弃物也会多。废弃物多的时候，就会遇到非常多必须要去怎么处理的问题。那当今天要处理的时候，市政府因为过去有高雄市区跟高雄县区的部分没有办法好好的掌握，这个时候可能就会有一些人违法乱盗或者怎么样。现在有议员提出来，高雄市政府也勇于面对，也希望能够接受议会的监督去解决这个问题。我觉得这样子，后续我们看怎么去杜绝这些废弃物，这才是重点。那如果现在把这些废弃物的问题再扯到什么派系啦，或者是分赃啦等等的，我觉得这都把它变成政治问题，也无助于帮助高雄市的发展。我觉得赖瑞荣主要是因为他这张相片就很主门，他这边加一个想念陈菊，你知道吗？所以一看标题的这种，就大家就很惊讶嘛，到底怎么回事啊？香龙，我不是民进党，不过我觉得赖瑞荣的初选已经结束了，是他自找的。就这张照片，我觉得到一个要选市长的人，如果在这个时间会挑这样子一张照片，留这样的文字。而仍然不自觉说它会引发大家怎么样的一个观感，那我觉得你其实当市长，大概我很担心啊。就任何人看到这张照片，我看到我就想说，是这样了吗？但是所以赖荣自己对这件事情难道都没有警觉性吗？但是我们刚刚在讲到苗博雅，其实我很同情苗博雅，我认为苗博雅讲的如果再深入一点，没有什么问题。第一个，现在的炸弹精准很多，打到平民的机会不太大。你看到乌克兰战场当中，平民的伤亡率不高。第二个，就是如果战争呢发生的时候，本来就应该尽可能呢维持你的不管是呢军需产业或者正常的社会运作呢，尽可能呢要维持。所以苗博雅呢说的很对，可是呢苗博雅呢有2件事情说的是不对的。第一个就是千万不要说呢，如果打起来，你第一个会被杀。
你看到乌克兰战场有没有议员被杀的？我看不会啦，大部分连议员都已经跑了一大堆了。我一直告诉你说，大家呢有一些的基本的认知，大家都认为说呢，枪炮无眼，子弹错。我说枪炮跟子弹都有眼睛，他不打有权势的人，不打呢有基本上面呢有社会声望的人，他不会去打呢有政治职位的人，这些人在任何的冲突当中都没有事。那最后呢，你即使泽伦斯基也不会有事，什么市长、议员都不会有事，有钱人士更不会有事，都在第一时间跑了。但是第二件事情不对的就是说，你千万不能够讲说，如果说呢前线打仗，那我们后方的要如何？金门没有要打仗了，金门你说它是前线，金门没有要打仗，就是金门呢在过去为了台湾的挡枪、挡炮、挡子弹，已经恨死了。所以这个时候，如果你还有觉得台湾是后方的观念，那个就大有问题。下一场的战争直接就是在台湾，所以不要说呢前线如何，金门呢是没有事的。金门变成后方了，当然是金门，你放心，下一场的这战争跟金门不会有关系。你再倒过来讲，如果说今天金门真的开战了，如果在那个地方呢就发生了冲突了，台湾要去吗？台湾也不会去，你基本上面呢你也援助不了。所以眼前对于呢台海战争的思考，不是速度的问题，台湾能不能打输打赢的问题，而是我觉得大家在想这些事情的时候，努力的想要鼓舞人心士气，我可以理解。可是那些的假定呢都是错的。不是那个谁吗？川普的儿子是吧？说这个在那个摩纳哥是哇赌场啊，摩纳哥哈，豪车什么法拉利啦，什么布加迪啦，什么都很多挂乌克兰的车牌，就表示那些有钱人都把，因为他欧洲开个车可以跑来跑去嘛，杜巴也是一样啊，伦敦也是一样啊，有钱人啊都出去有本事。我说你有没有看到有一条俄罗斯的新闻？俄罗斯的总统发言人那叫什么佩夫斯基。他有一天呢，他出来，因为媒体问他，他说他儿子入伍了，他想要挡都挡不住，他儿子呢入伍，他作为总统发言人，他儿子呢在部队里面，他说这他儿子的造化，死活他不知道。我觉得一个负责任的政治人物呢，在这个时刻，你把你自己的家人呢放到第一线才有说服力。休息一下再回来。好，那么核电厂到底会不会再运转了哈？说核三厂，这个核安会的主委陈明仁，核三厂2028年有没有可能再运转？这讲的都很空了。复核前提就有可能，什么叫前提？那前提有一大堆啊，什么安全啦、人员够啦、什么经费够啦，什么一大堆乱七八糟，这加起来啊，它真的要卡你，它任何地方都可以说不够哦。那4个前提啊。然后呢，这个核三厂就算一切都顺利，最快2028才能够再运转啊。就核三厂刚停嘛，其实才刚停啊。那另外呢，环境部长也说应该要求环境评估啊，主要是这个辐射到底对环境影响到底怎么样啊？那环保是不是应该纳入啊？核安会说我们会负责辐射相关的审查责任啊。另外呢，其他大概就跟他无关了啊。联合报社论说，因为蔡英文前阵不是在喊冤吗？就说哎呀，绿能是对的啊，你不能因为少数人贪污就废掉这个绿能政策啊，而且贪污的人呢，有问题的蓝绿都有啊，应该都一起严办啊，等等。所以他们说你是决策错误，执行有偏差，还喊什么冤呢？其实我再讲一次，不是因为绿能有什么光电啊、什么风电有什么弊案，而是它电量根本不够。到2050年，他们说要比现在多可能不止1倍的发电量。你要发展 AI 的话，那问题是你绿能你搞死的，你海边通都给你装风机，你这个可以放光电板的地方都给你放光电板，你能发多少电呢？而且还有牵涉到有没有风啊，现在有没有太阳啊，现在白天黑夜都有关系啊。你就是这么大本事，发这么多电嘛。那你电的需求，如果将来 AI 高科技不断的增加，你这是不够的嘛？你本来说蔡英文说是要20%的绿电，到现在有吗？到现在也没有啊。
绿电现在没有啊。那将来能够占几%呢？将来可能10%都不到啊。如果将来发电量增加1倍，你还是这些发电量啊，那你怎么够呢？所以你电的多元化是非常重要的。我是强调多元化，多元化风险多元，来源多元，费用平均负担也是多元，一定要多元才可以。你独孤一味是不可以的嘛，本来就是不可以的嘛。哦，来，这个蓝轩怎么看？对，我是觉得这个事情其实反映出来的，我觉得蔡英文这段时间讲的话有点多。那对于这个赖清德的权威性和他的整个施政的失能的挑战，我觉得相对来说非常的刺耳。我相信对于赖清德来说，一定觉得非常刺耳哦。不管他在出国去德国去演讲，不管是他这个针对光电的东西等等讲这些话，那所以呢，某个程度来说，他当然是担心说他这个光电的政策到最后是以这个弊案作收，就留在历史上的定位，成为他是一个弊案的总统，让这个弊案在他的任内，而且呢，整个的国土受到一些侵蚀，受到一些危害等等。但是重点在于说，我第一次听他这样讲，我就说，那问题在于说，他这个问题不能够只去思考对于赖清德的冲击。那你自己本身为什么会这样做呢？你说他真的看起来撇得一干二净哦，就说这个事情这个少数的这个绿能的蟑螂这个绿能弊案不能够影响到整个的绿能发展。那问题在那个时候，你真的不知道吗？你完全不知情吗？你突然之间为了要去揠苗助长的达到你一个不可能达到的一个绿能的这个比例，然后你就是放任了让那个所有的一些你的亲朋好友、你的派系、你这个盟友等等的，就这样的下去，然后呢，把这个台湾的国土搞得乱七八糟的。先前其实要不是有过一个所谓的7.7事变，把这个2公顷的突然之间把它给限制住了，否则它整个国土的破碎化超乎你想象的。所以我觉得在现在这个时候，我觉得蔡英文试图要去切割或者试图要去扭转赖清德把这个光电弊案的责任好像都堆到前朝去，然后呢重新要去拥抱一个非核的状况。我认为其实2个人啦，我觉得不管是赖清德也好，不管是蔡英文也好，都在试图做政治上的停损，所以他没有人真正在乎的是台湾的前景，没有人真正在乎的是台湾的一块土地。所以我觉得这个问题呢，听起来我觉得蛮悲哀的。来这个世轩。这个我觉得蔡英文的脸书针对这个绿能光电的部分，他说立法院通过了这个环评太阳能板，对不起，环评要加盐的这件事情，让光电绿能这个遇到了乱流，让民众是否质疑这个政策是否要继续。其实我觉得蔡英文在做的事情是再次的定锚，也就是说，就是这个能源政策就是应该要延续我的路线继续走。为什么他要这样做？我个人的猜想我觉得他是嗅到了赖清德即将转弯的这件事情。那你说赖清德转不转弯？当然转弯。现在为什么何安会讲一些听起来好像没有什么逻辑，但是你也不懂他要表达什么？比如说他说有前提之下的同意，这种就是在转弯前稍微还要扭一扭，不能一次转太快，这个一定会被大家笑说你这个180度转弯。所以我觉得赖清德政府应该是非常清楚知道的是，过去民进党的能源政策的错误，造成现在我们的发电量不足，再加上现在民进党自己也知道我们要往 AI 方向走，需要这么大的发电量，这势必是一个问题，甚至是国安问题，他们需要转弯，那需要合理化这件事情。所以现在我看到的是有点像是赖清德要向现实的状况妥协，但是又必须要跟赖清德的路线去做拉扯。那你说蔡英文已经卸任了，他在乎什么呢？我认为前总统他在乎的是他在历史上的留名跟他的定位。来，玉祥。其实我觉得这个不用太政治化了。当然，我们看过去，我们大家都在讲绿电，然后一直在讲说民进党绿电有很多的弊案，但是最后绿电弊案被起诉的几乎都是国民党籍的啊。那全台湾我们看到所有绿电相关的弊案，很多都跟国民党非常相关。那现在是全世界都在发展所谓的再生能源，包括绿电这样的一个趋势。那台湾在过去蔡英文总统的这个任内开始发展，到现在赖清德总统，当然大家对于所谓的绿电，对于未来我们台湾的用电、能源安全等等，我们有非常多不同的意见跟讨论。但是在这个当下，其实大家应该要去意识到，就是说，当欧洲国家已经在科所谓的碳税的时候，包括国民党的这个前内政部长李鸿源也出来讲，台湾必须要有关键的这些绿电。那在这个当下，我们台湾未来应该要怎么走？以今天的这个资源来讲，我们看能源来讲，今天的发电在中午的时候，太阳能已经达到21%，这个是在过去蔡英文总统时代到现在赖清德总统时代，现在建立起来的再生能源。那像这样的一个再生能源，已经让台湾的一个用电有更强的一个韧性。那
在这个当下，我们是要再继续走回头路吗？我们要继续走过去的老路吗？我觉得全台湾人民都应该思考清楚。刚才李宇翔议员说啊，绿能被起诉都国民党，我觉得这是昧于事实啊。那么溧阳能源呢，那被起诉，然后他不法所得几10亿啊，负责人古胜辉是小英知友会的副会长。那另外台盐绿能哈，几乎掏空哈。那么他的董事长陈启玉现在也以贪污治罪条例被办。那更不要说呢，这个有个叫郑义玲啊。那他就当时就是小英男孩啊，把他安排到就是专门做绿能啊，所以也就是说，确实现在绿能光电的弊案呢，那让外界真的有非常非常多的质疑。那当然呢，就说为什么蔡英文要出来讲话？当然他已经意识到赖清德的法夹弯啊，不然的话，包含台电、经济部或者在讲那个核安会。他们有什么敢来讲说要重启核2、核3的事情？当然是赖清德开绿灯啊。那所以我觉得蔡英文是要捍卫自己的非核家园。非核家园是蔡英文的政策，他希望蔡归赖随。可是现在看起来赖要法夹弯。但是这个法夹弯是真的为了能源政策，还是为了选票呢？那大家也都知道，其实现在，尤其上一次公投虽然没有过，就是要让核3延役，虽然没有过，可是大部分的民众，现在做很多民调，都超过60%的民众认为我们不能够放弃核能。那他这个时间点呢，也非常的这个巧妙啊，不然就讲2027，不然就讲2028，刚刚好就是他的选举的时间。所以也有人很担心说，这会不会是一个假动作？只是为了他的下一次的总统大选，那所以我觉得基本上我们希望能够这个有法夹弯，可是呢，我觉得也很悲哀。大家想想看，核3的核电厂什么时候走入历史？今年5月，不到半年说来重启，你看要花多少钱？为什么要这样浪费这么多的资源呢？今天早上我在那个立法院教育文化委员会，刚好是我们这个陈明真主委的备询哦。其实我就问了他一件事情啦，就说我们今天核3厂要重启哦，那关于这个安全检查哦，到底要多久的时间呢？那卓荣泰院长那时候讲说是3年半啊，但是呢，龚明鑫跑出来讲说，他说这个大概1年到1年半就可以完成了。那他有这样的底气，我就问陈明真主委说，他有跟你讨论过吗？没有，他有来跟你沟通过吗？没有。那他到底什么样的底气说1年到1年半就可以完成呢？哦，那我又问了他，我说那你到底认为是3年还是1年半？他不敢讲。我觉得他今天的态度是暧昧的哦，其实就是在看上头要指示他什么时候，所以他今天的回答都只有说，那台电什么时候送上来，然后我们按照什么标准，我们就是要来审嘛哦。所以我想哦，其实刚刚我们一直在讲说，其实赖清德政策已经准备要转弯了，在这个上面其实看得非常非常清楚哦。不过我们还是要提哦，其实我想核能未来绝对是一个趋势啦，尤其在现在，不管 AI 啦，还有我们的科技的发展，都要这么大量用电。那如果说未来这个核能哦没有办法使用的情况之下，我们又看到现在绿能绿电哦这么多的弊案在哦，我觉得我们整个这个能源政策的错误哦，我们全国国人都可以看得非常的清楚哦。所以刚刚洪伟也讲了嘛，我们在这一次哦，虽然在这个重启核3公投的这个门槛没有过，但是这个同意票是远远大于不同意的哦，所以逐渐呢，我想未来在这个核能的议题上面哦，我们大家都有共识。我高度的呼吁民进党，不管你叫蔡英文、叫赖清德、叫做什么，你在反核的路上呢，已经走了40年，你没有任何的脸，没有任何的理由，在不提供一个非常强大解释的情况下面，就决定要恢复使用核能。